最近这两天，安信证券首席经济学家高善文的年度演讲突然刷屏网络。那他到底讲了什么，引起了这么大的关注？其实就是拖累经济最大的负面因素——房地产。简单介绍，高善文毕业于北大，先后在央行总行、国务院发展研究中心、光大银行、安信证券等机构工作，曾参与过国务院召开的经济形势与企业家座谈会，并兼任中国金融四十人论坛学术委员会委员。早些年，高善文以思维敏捷、言辞尖锐而著称，只是现在已经变得不如以前那么敢说了。不过这次高善文依旧放出了几个犀利的观点。首先，他认为当前中国的房地产已经明显超调。他表示，对于未来市场的判断与统计指标密切相关，而当下观察楼市常用的销售面积指标却存在缺陷。第一，在农村和小城市修建一平米的住宅与在北京上海修建一平米对宏观经济的影响不同。其次，两者杠杆的使用也不同。在北京上海购买住房很难完全用现金付清，但在小城市和农村杠杆的使用不够广泛，进而对整个金融体系的影响也有所不同。为了更好地看清当下楼市的现状以及与国际市场对比，高善文这里替换使用了另一个指标，也即房地产投资占 GDP 的比重。高善文首先从东北的数据来进行推演，无论是从人口的角度来看，还是从住宅销售面积的绝对水平的变化来看，东北地区房地产和城市化的高峰早已经结束，市场已经萎缩，人口外迁幅度也稳定在 1% 左右。对东北全境而言，整个房地产市场的销售面积在2016年以后基本稳定。这时东北地区房地产投资占 GDP 的比重在2015年以后基本稳定在了 7% 左右。也就是说，当一个城市的城市化进程接近尾声时，房地产投资占 GDP 的比重应该在 7% 左右。而日本在80年代中期就已经完成了城市化，并成为城市化高度发达的国家。在经历了90年代房地产泡沫的破灭以及市场的长期调整，再是人口总体老龄化、总人口规模下降的背景下，日本房地产投资的长期中轴占 GDP 维持在 6.5% 的水平。这个数据与在中国东北地区观察到的水平相当接近。再是城市化早已结束且高度发达的美国，在2005年美国经济泡沫化之前，房地产投资的占比接近 8%。 经历了金融危机的冲击和调整，2014年以后美国房地产投资的占比大约在 7%。 综合这三个数据，再考虑到中国城镇化和居民人均收入仍然有一定的提升空间，高善文得出了一个结论：长期来看，中国房地产投资占 GDP 的比重应该在 8% 左右，至少不低于 7%。 但今年这个比重只有 6% 上下，也就是说中国房地产已出现超调。但是高善文并不认为房地产已经见底，到2024年房地产投资占 GDP 的比重可能会跌破 6%， 也许会跌到 5.5%、 5.7% 左右的水平。其实万科的郁亮也有类似的观点，他的判断是房地产开工面积将回落到2016年棚改之前的水平，也即约 6.6 亿平米，而未来每年可能恢复至10至12亿平米的开工量。接着高善文抛出了第二个观点：常住人口越少，房子销售越多。中国的城市化总体上是人口从农村迁入城市的过程，也是人口从小城市迁往大城市的过程，因此它不仅是城镇化的过程，也是都市化的过程。首先，中国70个大城市长期以来相对维持了较快的人口增长，到2020年常住人口的增长仍然有 3%， 在2010年大概有 4.5%， 大量的中小城市总体上也在维持人口流入的局面，但流入速度显著更慢，在2020年大概只有 1% 左右。总体而言，城市人口每年有 1% 的增长，在全球发达国家看来也是非常快的增长。在这一背景下来看住宅销售情况，2011年到2015年大城市和小城市的住宅销售绝对规模始终接近，但2016年后尽管70大城市每年的人口增长超过 3%， 但住宅的绝对销售规模稳定在了7亿平米不再增长，反而是大量中小城市的住宅销售规模快速上升接近9亿平米。换言之，在2015年至2020年期间，小城市的人口流出越多，房子卖得越好，常住人口越少，
房子销售越多。为什么会这样呢？高善文认为，原因是2014年以后，人口加速向大城市流入，导致大城市房价加速上涨，大量大城市的购房需求被推挤到中小城市，小城市人口流出越多，表明越多的人去大城市打工，在大城市打工的钱回流到中小城市，支持了中小城市的繁荣以及房地产市场的上涨。接下来是第三个观点，中国楼市的快速泡沫化主要是因为土地供应的骤然收紧。从价格层面来观察，2016年至2021年大多数城市房价都经历了快速和猛烈的上涨，并带来了巨大的社会痛苦。大家普遍认为中国的房价存在严重的泡沫，如果将中国的房地产泡沫与其他国家相比较，则会出现两个差别。第一，房价暴涨的同时，中国房地产投资的占比没有上升。第二，大家通常认为泡沫最严重的是大城市，但实际上2016年后大城市的住宅销售面积并没有绝对的上升，稳定在7亿平米的水平。那为什么会有严重的泡沫？高善文把矛头指向了政府的土地供给，价格上涨意味着楼市处于持续扩张的周期，但政府提供的可开发土地供应显著收紧，带来了巨大的社会痛苦。由于价格大幅上升，使得许多需求从大城市被驱赶到小城市，所以高善文认为中国的房地产泡沫不与投资过剩有关，主要是土地供应收紧引发。接下来就是第四个观点，大城市受疫情疤痕效应的影响更大，主要从四个方面来看。第一是人口流入，疫情前大城市的人口流入显著快于小城市，但是疫情以来大城市人口流入的下降速度显著快于小城市。第二是经济增速，疫情前大城市的经济增速比全国高 0.8%， 比小城市至少高一个点，但是从2020年到现在，大城市的经济增速与小城市基本相同甚至略低。第三则是社零消费，从零售端来看，大城市受到了更大的打击，并且今年以来相对于小城市的恢复显著更慢。第四是失业率，疫情以来大城市的失业率更高，今年大城市失业率与全国水平的差距比疫情那几年还要更大。从经济增长、零售、失业、人口流动等数据可以清晰地看到，相对于小城市，大城市在疫情期间受到的创伤更大，并且从今年以来大城市的经济活动更艰难，甚至比疫情期间还艰难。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高善文给出了三个解释。第一个解释是房地产市场调整，房地产调整导致大城市的经济受到冲击，而这个冲击反过来也会刺激大城市的房地产市场更剧烈的调整，并且通过经济和就业将调整传导至中小城市，但他认为这并不是全部原因。第二种解释是在疫情期间很多行业的监管政策，例如教培互联网平台以及2021年下半年以来对房地产金融行业的整顿，这些行业相对集中在大城市，所以行业性的政策整顿让大城市受到影响，再间接波及房地产市场，形成交互强化。第三种解释则是疫情本身，由于大城市人口密集流动频繁，对疫情的控制难度就更大，持续时间也会更长，这对于大城市的许多行业和经济活力来说难免造成更大影响。高善文认为，疫情的疤痕对微观经济主体，从地方政府、企业到住户都形成了巨大的损害，就业机会也受到巨大影响，大家对前景预期悲观，在休养生息的过程中，由于资产负债表的巨大损害，他们不敢消费，不敢冒险持有风险资产，而房地产在这之中毫无疑问是最大的风险资产，对许多人来讲，买房需要背负多年的贷款，这就导致房地产市场需求大幅下降，从而在一定程度上形成了负面自我循环。最后一个问题是楼市何时见底，高善文给出了两个信号指标，一是房地产行业的流动性危机被阻断，其表现之一至少是房地产行业的筹资性现金流能够停止失血，在理想条件下部分头部房企能在正常的市场化条件下恢复筹资，筹资性现金流能够恢复正常，这是流动性危机被阻断的最可靠标志。当然股票价格和债券价格也是同步的指标，至于房企未来的筹资性现金流会如何改善以及以什么节奏改善，高善文表示他也不知道，只能希望这一天早点到来。二是疫情的疤痕效应消退，由于疫情导致大家的资产负债表收缩，房地产的调整又受到二次伤害，
但是这个疤痕效应需要逐步消退，人们需要逐步建立和恢复对生活的信心，对风险资产持有的意愿，重新恢复消费的意愿。高善文认为，三季度以来，疤痕效应本身的影响已经开始消退，当然不排除未来可能还会有反复。可以看到，高善文很善于利用出格观点来刷流量，但也确实是在认真讨论问题，不会像其他一些机构演讲，都选择有利于稳定市场的部分事实，回避一些不利因素。料想私下里跟机构交流时，应该也没有那么多顾虑，结论也不会这样纠结含蓄。至于房地产，无论是作为企业家的郁亮，还是作为经济学家的高善文，都认为中国房地产已经超调或者超跌，但是不是已经见底，显然他们全都没有信心。